前2天正巧我在荷兰报道中国张雪机车比赛的情况，在这个过程中，我有了比比赛夺冠更大的意外发现。由于我拍摄的时候已经是比赛接近结束，所以会看到各个车队其实都在打包行李准备撤了，但是这不妨碍我们转一圈。那么就在我往回走的路上呢，正好赶上了另一场，应该也是今天最后一场比赛的结束，于是呢就封路了。为什么要封路呢？因为车队赢了的话，车手就会骑着赛车直接从跑道的那边，沿着眼前封掉的这条路，骑到另一边舞台和媒体采访区。从赛道到主舞台的必经之路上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场地的 C 位是一家日本品牌的展位，迎风飘扬着日本制造的旗子。这里我还给我的荷兰同事说了个段子，他其实不太能理解为什么我们中国人看到张雪机车赢了能这么激动。我就跟他说，这份激动很大一部分是因为我们赢了日本，这个其实是刻在很多中国人骨血里的东西，那种感觉就像是欧洲人看到自家的足球队赢了一样，就是特别爽。那么不扯远了，我希望下一次或者过段时间，我们不仅可以在赛场上看到中国制造的机车大放光彩，在后勤或者说是在整个后场的区域，我们中国制造品牌也可以搭最漂亮的展区，甚至把国旗啊、中国制造的旗子都挂起来，让每个经过的人都能够看到。那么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，拜拜。